好，那第3点就是说，因着有这样的需要，所以传福音的聚会啊，就是所有的弟兄姊妹最好都能够一同参加。好，我们能够在身体里面一同配搭。好，那第4点呢，我们这个每逢传福音的聚集啊，我们都必须要带领人去听。那要带人呢，事实上我们就要列出一个计划，不是说我这个时间到的时候再约你，因为每个人啊，事实上这个都有很多的变化。哦，如果我们在办公室里面啊，突然这个要下班之前说，我们晚上一起去吃饭好不好？他一定说好，通常是好。你跟他讲说，这个参加福音聚好不好？他说啊，我今天有事，即使是回家都会有事哈。所以我们总得啊，在更早之前啊，好好的先为他祷告，祷告完以后呢，再去邀约他。那邀约即使啊他答应了，我们还需要为他祷告，因为在他出现在会场之前都会有变化啊。因为福音就是一个属灵的征战哈，撒旦不愿意有任何一个人啊从他的国里被拯救出去，他也想尽办法要把人抓住。所以啊，我们需要更多的弟兄姊妹，更多的邀约，更多的祷告。好，那这里的话，到了这个聚会的时候呢，这里有几个重要的点，这个弟兄姊妹我们一起可以来学习啊，就是在这个福音聚会啊。我们有约人，我们一定要提早到，就是为了等他。不要这个客人来了，我们人都还没到。这是很重要的一个点，我们能够要提早到。提早到什么事呢？我们就先有祷告，或者看见有些新来的、已经来的福音朋友呢，虽然我们会所都会预备有这个招待的服饰，我们遇到有这个福音朋友来，我们的约的人还没来，我们就可以先去帮忙。帮他什么呢？就坐在他旁边，跟他有一些的交通，有一些的。这个交通，因为有些弟兄姊妹啊，他邀的人比较多，那我们一个人最多能够能够照顾到几个啊？你觉得能照顾几人？两个是差不多，极限是4个啦。你说你左边一个，右边一个，然后在旁边一个，再一个，这样已经是极限了啊。所以你约1个的时候就在他旁边，那约2个的时候你怎么做？坐中间。坐在2个的中间。那4个的时候就坐在2个中间。那时候啊，你就要。刚来的时候就要请弟兄姊妹帮忙。哎呀，我今天约好多弟兄，好多这个福音朋友，我约他们都来了。这2位啊，麻烦你帮我们照顾一下，等一下就坐在他旁边，好不好？好，这个弟兄姊妹，我们即使没有约到了，我们也来，就是为了这样的配搭。因为有人会带很多人来，我们需要配搭，坐在他旁边。好，那 B 点说啊，我们要这个信息在讲的时候，常常有一些圣经节啊，我们有些是印在这里面的，有些有时候要翻。那一个初信者或是一个福音朋友，他一定翻不到在哪里。那时候我们就要帮助他翻啊，这个诗歌啊，我们有时候唱诗歌，唱完以后副歌又跳回那一节，他就到底是怎么唱啊？翻来翻去的。你就在旁边让他，指着他说，我们现在是在唱这里，那现在又在这里，让他里面在聚会里面能够安心，能够专心的进到这个福音的话语里，也能专心的进到这个诗歌的感觉里。那第7点就是要注意他的反应。我们在传福音的时候，你坐在他旁边，当弟兄在那里交通的时候，他里面有反应，会笑，有感觉，会问问题，表示他里面是向这个福音聚会敞开的。那时候呢，我们就是里面可以低声的在为他祷告，求你得着他，感谢主，你给他里面有一个敞开的心，盼望他能够得着这样的救恩。那另外，他有时候是很冷淡的坐在那里。好像事不关己就是他来就是给你面子，这样感觉心还是很冷冷的。你还是说主啊，求你借着弟兄把你的话说出来，总有1-2句话会感动他能够种到他的里面把他所需要听的话，借着弟兄，借着诗歌，借着所有的见证，能够说到他里面。我们根据他的实际的需要，我们在他旁边就祷告。不是说我们聚会聚得自己很喜乐，他旁边就一样来，是左边一个右边一个，还是不管他，那你坐在他中间就没有用了我们坐在他中间的目的是要帮助他，为他祷告。那另外的话，第一点就是要帮助他接受。福音来他来的时候呢，我们不是坐在旁边分析，一方面看他的感觉，不是分析他说，我看今天大概没希望了，或是感觉说有机会，就是你一直在那种感觉里面，不是我们带他来的目的就是他一定会得救，我们要先帮他相信就像那个摊子他没有办法到主的面前，结果呢，有4个人把他抬到主的面前，发现场地满了，进不去了。那如果我们感觉说，那我们就回家吧，
不是啊，那4个人啊，用很像很强迫的方法，把屋顶拆了，然后呢，从这个屋顶中间呢，把人垂到主的面前。哦，结果主说啊，因着他们的信，你得医治。不是因为这个人相信，是因为那4个人他相信主能救他。好，把他带到主的面前，甚至呢把屋顶拆了，好，把他垂下来放在主的面前。主看到那4个人的信心，他就得救了。所以弟兄姊妹啊，我们带人来到福音聚会里面啊，不是他能不能信的问题啊，是我们需要先帮他信啊。好，我们信他会得救。好，那我们就里面有这样的笃定，记得这样的祷告，感谢主，他一定能够得救。好，那再的话就是1点啊，就是帮助他签名。这主要是说啊，即使他得救，或是还没受浸，或是还需要继续接触，我们都需要把他的资料留下来。是为着弟兄姊妹啊，我们彼此回去可以回访，回去可以继续的这个接触他。那留什么呢？当然姓名要留啊。弟兄姊妹，我们来讨论一下有什么要留的重点。电话要留。还有哪里？手机现在是用手机。姓名。啊？姓名。姓名呢？当然姓名要留，对不对？不然你找谁都不知道，对不对？住址啊，最好住址也可以留，我们就知道哪些弟兄姊妹住在他附近，他可以参加什么小牌，或者说什么机会可以去接触他。好，那事实上现在我们这个用电脑用的比较多的 email 也可以留，随时就可以发 email 给他哈。所以这几点都可以帮他留下来。还有一个就是关系的也可以留，比方说他来帮他留资料，写了以后呢，结果发觉全会所没有一个人认识他，若是他是董师母带来的，董师母的朋友。那我们就知道说是谁带来的，我们就可以询问他的状况，好不好？这个是帮助他签名留资料。那最好能够带他祷告，就是整个聚会结束的时候，不管他愿不愿意接受，我们都可以带他祷告。他愿意祷告，事实上他里面就有机会让主进到他里面来。那再来的话就是后续能够带弟兄姊妹去看望，一直到他得救。这是坚定持续啊，特别弟兄姊妹的家人啊。为了家人的得救，我们需要在身体里面彼此配搭，因为这个我们在一个家里面，我们对家人传福音总是那么不方便，因为他跟我们24小时很多时间都在一起啊，我们一些的状况他都很清楚。有时候呢，我们要跟家里传福音，他觉得说，哎呀，你看起来不怎么样啊，我为什么要信呢？那这时候我们需要身体里面的帮助，因为我们不一样，我们自己里面有感觉，我们知道。那我们借着在身体里面彼此配搭，把弟兄姊妹带到家里来，或是呢把家里的人带去香调，带到教会生活里面的，不一定是聚会啊，有一些我们出去香调啊，有一些的这个家里面的这个小牌啊，带到这个聚集里面啊，他就有机会听到这个圣经里面的话。我们常常有听到弟兄姊妹的见证啊，当他家只有一个人得救，结果他就有心为了他家里人得救，他说弟兄姊妹啊，来到我们家小牌好不好？结果去的时候呢，他们家里人都躲得远远的，明明都在家，但全部都在房间里，都关起来。但是呢，弟兄姊妹在唱诗歌、在祷告的时候，他们都听见了，他们都知道，他们也知道弟兄姊妹为他祷告，也知道弟兄姊妹关心他，甚至知道今天来几个人，这个交通的重点是什么，那会后还跟人家讲说，哎呀，刚刚有讲到一个还不错的哦。所以把弟兄姊妹带到家里来，就有机会。即使他没有这个聚会他会从房间慢慢的聚会慢慢的走到这个客厅的旁边走到书房，慢慢的他就进到客厅里成为跟我们聚在一起的弟兄姊妹所以这是一步一步的往前。